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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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厉害了！赢了，拿分。先把它选上。对，先选上，亮灯。我特别高兴的就是，这个雨佳和诗文两个人作为一个，就我觉得他们在配合，对，稍微学习一下就能真的成为一个好的采访者那种状态。是不是想提溜回去上班？想提溜2个了，现在珠联璧合。雨佳她经历了之前的崩溃，她这回真的表现的那种专业第一的那种自信、那种能力，展现的很好。像刚刚戴耀老师说的，他之前的很多问题展现出问题，他在这里边都在慢慢的改正。他以前采访的时候就是会急，说话就是会哒，语速也会快，但这次来你会发现他就娓娓道来，娓娓道来的那种感觉。所以说，我就觉得这个真的是能看到雨佳在这个过程中那个成长。第二个事情就是他们俩终于珠联璧合的合作了，看到他俩在那里合作，然后配合，然后彼此一些心意相通的一些小的表情、小的动作，然后大家就能够秒 get 啊，就那个画面，你就觉得在这个过程中就是那种美好。而且他们放下来了。我就想到他们跟前一组比较的时候，我脑海中始终萦绕着这个端和放的难题，起和落，浮和脚踏实地，它有个差别，但是很微妙。我们最怕就是被采访者进入营业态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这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？然后什么情况下他们特别容易进入这种状态呢？其实还非常的普遍，因为一开始的时候被采访嘉宾他多少都有点防御心态。咱实话实说，就是你要接受一个媒体的采访，他都怕自己表现不好，或者说哪句话引发争议。这个时候你千万作为采访者不能把他们进一步往营业态架。怎么做是再往上架，或者怎么做可以迅速的下来呢？易老师先说，就刚才那个点，第一组是怎么被架上去的？林蔚先上来就表达了一个啊，你好漂亮，他们俩是大概是这么打招呼的，是吧？对，这是很容易架的一种方式吗？不能这么问候，你这个问候，你看你这么说的时候，这个气是不是在这儿了？啊，你好好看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我们试一下，假设我要采访俊林，然后我们又没见过的话，如果第一次见面，啊，俊林今天好帅啊！啊，程明老师，我终于见到你了！天哪！啊，这就架起来了，是不是？这俩人就差棵树要爬。你看是不是你们的劲儿是不是都在这儿？然后在这用的劲儿是在这样的，声音就飘起来了。对，我曾经有一次采访，就是，我想想，我采访一个男明星，就是我以这3个字需要这么分开吗？对，他公众场合说话的时候，他有的时候是会端着起来，然后我们那天采访他我那会儿的时候你要做的就是我不能附和他。就是你一旦附和他，这个就是你们俩一起在演的，就是我一直在这么冷却了1个小时，没有冷却下来，他一直还在那个状态中。然后我说来补个妆吧，我就要打破这个场，然后他就问就是怎么样，还可以吧？我说不可以。哇哦！我说1个小时了，没有问出任何有效信息。我说你给我的回答我用不了1句。他当时就愣住了，然后沉默了一会儿。后来他说：“那我们重新来，你觉得有什么问题你需要问就重新问，重新开始。”哇！就是因为那个对他也有帮助，是我邀请你，我们一起来完成这项工作，是为了呈现你的丰富性。我其实反倒是那个绿叶，你才是那个鲜花，所以它取决于你用什么态度和你的智力、你的心态、你的见识来呈现这一盘是一个随便拌的一个凉菜，还是一道大菜。就是你不用怕说你有没有亲和力或怎么样，深度采访是用逻辑去推进事情的真相，是用逻辑走进对方。这个世界上有一个人，我为了看见你和懂得你，我做了大量的功课，他知道你在尊重他。不是说我为了达到那个问题，我就会让你不舒服，没有不舒服。如果不舒服的话，怎么可能一个职业我做了20多年，然后我也做到了属于我的成绩嘛？是那座山。那倒不敢说，你要这么说也可以。这很客观，易老师。我其实听到易老师刚刚这一段，我内心是很感动的。
它代表了我们印象中那个新闻的那种审美和那种范式。就是近几个月，我特别欣喜的看到有那种3小时、5小时的，整个的视频被大家热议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世界永远是一个摆锤吧，就可能在这个抽象的时代里，它在轮回。对，现在已经在往回摆了。是的。因为您刚才说那些犀利剪出来的那些才能被目光和关注，另一方面可能也对访谈者提出更高的要求。今天的新闻者有没有叶老师、全林老师之前提到的那种逻辑的力量和能力？在听的过程当中，能不能找到逻辑的漏洞？能不能有追问下去、一针见血的能力？还有没有这种勇气？还有在流量面前有没有挑战大众认知的时候的那种奋不顾身？这其实也提出了更高的要求。市场还有参与者，可能共同带来了曾经的一点小小混乱和抽象的时代，但在改变，是不大时刻？君临，是研一的课学的，学完了学完了。学完了。我觉得是有深度的，就是学起来要花很长的时间。我教你几个，立刻就会了。来了，来了，什么？立刻就会了。就第一个，你要跟你的摄像有高度的默契性，就你们大家都要对什么是端着有明确的理解。当你们都意识到他在端着的时候，我经常会说，来，我们先放松一下，那先关一下机器。其实他只是关掉了那盏红的亮着的灯。哦。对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对方立刻就松下来了，然后你们再聊，一定是要有信息的聊。你会发现说他进入状态了，然后进入状态，你再让灯开开，你别骗他，然后他就好了。就人一旦沉下来，再打起来是很难的。破一破。对，稍微破一下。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，能问事实的不问态度，就是态度人太容易表演正确了。比如说，如果我问子琪，你失去了那个角色，你在意吗？表演态度你就会说，哦，没关系啊，反正我会有下一个。我会问事实，叫做你今年你才拿到4个角色，哎，去年是6个，前年8个。你错过了什么？你想拿没拿到过的角色吗？快哭了，这子琪已经快哭了，再问下去。就如果他是我的正式采访对象，这是一个关于事实的问题，就他大概率会答，然后多几个事实的问题。其实态度是由事实构成的，态度不是由我说什么来构成的。以后我们就学会了，以后问事实的时候我只答态度。学坏了。关于态度的来了，全林老师怎么办？关于态度的来了，有防御。那个，当你答态度的时候，我有一些万用的3个字问题，非常好使。快记，万用的，叫做，比如说，具体点儿。还有呢，然后呢，为什么？碰到这种的这个有经验的老记者，你还想这么就能逃过出去？以后我就只能说，我说以后拒绝张全林老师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等会是不是要被踩一下？对。哦，真的要采访？真踩啊！那个赶紧取消一下。不敢。我觉得今天真是大时刻现场，我们干脆就直接安排一个这个现场检验。我看志胜的这个笔记记得咔咔的。这样，就今天现场检访一下伊丽静老师如何？咱们就即学即用，好不好？那个摄像灯先关一下。我们学这点儿就能采访了。来，志胜。对，其实我真实的好奇就是那个，刚刚易老师讲那个营销号，说他剪辑了你很多东西，你觉得这里边有哪句话其实是挺伤害你、最伤害你的一句？他们经常说的，我就是其实里头不只是一句话，他们经常一个营销号，比如说大概1分钟到3分钟的时间，他们里头会用上这样的词，就是挖坑、恶毒、刻薄、审讯，凡此种种，就是这类型的词，而且这几个词是高频出现的，这些词其实是伤害了我，就是它会导致后边我在，比如说我在那天的采访当中，就是第1天的课题，这3个孩子上来的时候，因为他们没有时间，我特别理解90分钟的时间，他们想快速了解我的话，那就是刷短视频之类的嘛，这是完全可以理解。但是他们上来看到的就是这些标签，然后他们上来就营销号伤害了我一遍，他们用营销号式的采访又伤害我一遍。对，所以你会担心这些标签在你身上之后，你再去采访别人的时候，大家会把你的那些采访套到这些标签上，然后来进行一个防备，或者是
哎，这个问题特别好，特别好，我也想问，对，特别好。因为我觉得，就是我自己对我自己的专业能力是我有这份自信，因为那些是营销号，他们为什么叫营销号？他不是说，不是你们在座的各位，所以这些人是有判断的。所以如果我要采访你们的话，你们会相信营销号上的我吗？那不结了吗？所以那我也不会去采访营销号的博主。哎，我刚想问这个问题，如果比如说有一回有一个营销号的博主，如果说就是你俩可以进行一个采访，你对他的最好奇的一个问题是啥？就我想知道说，你此时见到真实的我，你能给我一个你的第一印象吗？哦，你对我现在第一印象是什么？一般你知道吗？见了面之后的话，大多数人是不会用这些词去形容另一个人是直面攻击你，因为直面攻击是有成本的。他们在背后的话，是因为没有人知道那个人到底是谁。我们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我们是弱者，他可以随意的去编排你。那我想站到面前的时候，我就想笑着问他，你现在对我的感觉是什么样的？然后我们再进行下一个问题。他可能会说出一些对我的感受。我说，那你觉得我和你做出的营销号中的我，信息匹配吗？印象匹配吗？此时我们俩已经见了面了，你此时再怎么看你做过我的营销号，那些为了博流量、为了收益那些营销号呢？完整逻辑链。你会怎么处理那些你曾经做过那些关于我的污蔑我的营销号？我天！我这段采访太好了。徐志胜特别好，而且我也谢谢你让我说出这些，真的是天赋啊！你们刚简简单单上了一下大师课。老师讲得好，这就是一个好的采访者，好的被采访者是会带给这个采访无数的加成和加分的。感谢来到我们出奇制胜的这个。啊，对他们出奇制胜了，对。哦，以后我俩会出一个出奇制胜的访谈。你看，想抢你活的人不止我一个。今天这期节目之前，我肯定是一个让的心态，但是上过全林老师今天那一课，我意识到了，争是我们这个职业的生命底色。我寸土不让，我才不信你之前会让呢。打辩论怎么可能会让呢，哥哥？打辩论的怎么可能会让啊？骨子里会这样，但表面上还得客气一下。其实打辩论的人访谈有时候也很容易端着。我自己的观察，端着有一个特别简单的判断标准，就是一个端着的人说话，他说完什么，自己会在后面接个对。就是他会说，其实那场表现还蛮不错的，对。哎，听你的辩论里好像经常有这个对词。没有，我不可能说对方对。这就是诈，这是另一个采访技巧，诈。哦，这也是技巧啊。我们刚才看了2段，接下来还有2段，一段是 Fly 的，一段是张春老师，2段访谈一起来看。好期待啊 ，Fly 的那个访谈，期待，我也期待，对吧？对对对，好期待 Fly。你最近是都在上海吗？对，最近都在上海休赛期。最近在干什么？我明天就要去新疆玩了，因为撒贝宁老师说了，不去赛里木湖等于白活了，我不想白活。还挺好玩的，好玩的，好玩的，可爱了。他怎么发音的？他就是嗲嗲的。彭云飞，是这样吗？韵林有他独特的方式，这就是他成熟的地方。这本书让我很有安全感，因为我在这本书里面看到你在写妈妈的那个部分，特别想读完，但是就是眼眶模糊到看不清字。我现在觉得人生还挺有意思的，可以的，我们都过来了。张春已经看到他了。旁征其实他有真诚换来真诚，但很多时候其实并不是他问出来的。他抛弃了他整个的采访提纲，就是为了能够让自己的采访嘉宾更投入的来跟他进行这次访谈，这也相当不容易。某种程度上，2个人经历如此相同，有极大的偶然性。然后明媚整场他表达非常好，但是呢，他没有能够打破莫雨桐那个壳。芷兰你那组好像是比较好的，可能采访对象比较好，能够讲出很多故事，给到我们很多不知道的东西。我可能更倾向于 Fly 这一组。我相对来讲对韵林那组稍微往上看一点。所以你心目中的前2是？你的选择是什么？我倾向于给到。Oh my god！ 难了！哇，这个太难了，这个太难了。我觉得王韵林的那个是
断崖式的。哇，这么高的评价！我其实是有一点想给到旁征的，它激发了张春对某种生命状态的表达，就那个表达本身是感染人的。我对这个的形式感判断来说，瑜伽第一，因为我觉得泽来明老师他在里边又讲了很多爆料的东西，又有很多态度的东西。但你说李雨佳那一组好不好？很好啊，所以我其实特别急。来，各位同学回到工位。对，待会儿我要发邮件了。哎，完了，可以呼吸，可以呼吸。